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我是方绍雄牧师，好感恩我能够同大家一起读马太福音七章十三到二十九节，去帮助我们亲近神，明白祂的旨意和祈祷。这段经文是主耶稣基督在登山宝训当中记载的结尾段落，当中的比喻和教训，弟兄姊妹或许耳熟能详了。要进窄门啦，两种果树和两种根基。首先第十三、十四节，进窄门可以和二十一到二十三节一起看的，因为这两个小段落都是和进天国有关。第十三、十四节，主耶稣将通往天国的道路和通往灭亡的道路作了一个对比。通往灭亡的路是宽大的，走的人亦都多，意思是很多人以为自己走在康庄的大道上面，世界上面亦都有很多人同他一起。就好像在二十一节里面，很多人自以为口上面常常挂着主啊主啊的说话呢，就可以进入天国。但耶稣指出这个窄门呢，进去的人是少的，就是在二十一节后半节那里所说，唯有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那何谓遵行天父旨意呢？主耶稣先教导他的门徒要懂得分辨。在十五到二十节中提到要防备假先知，因为你跟着一些在生命上面都不是遵行天父旨意的人，结果就可能会步他们的后尘了。重点就在第十九节的结局，凡不结好果子的树就砍下来丢在火里。这个比喻的意思就是人生命的品质是可以从他行为表现当中看出来的，若果不是神所预立的话，就会受到审判。而比较令我们震撼的就是，原来在主耶稣的眼中，在所谓神的工作上面的参与并不一定等同于天国子民应有的生命品质的。例如在第二十二节那里，耶稣讲到很多人呢做神的工作的，传道啦、赶鬼啦，甚至可以行异能，就认为自己应该去被蒙神悦纳，就算无功都有劳啦。但是在第二十三节，主耶稣就对那些人讲：我从来不认识你们，你们这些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就可以看出，就算各样的服侍能够叫人认识真理、战胜魔鬼的权柄都好，主耶稣所看的就是这个人本身的为人是不是遵行天父的旨意。在两种根基的比喻，就是何谓遵行天父旨意的总结了。凡听了主耶稣的话并去遵行的，就是把房屋盖在磐石根基上的聪明人。听了主耶稣的话而不去遵行的呢，就好比无知的人将房子盖在沙土上面，是经不起考验的，更加经不起从神而来的审判。在马太福音第五至七章，主耶稣教导门徒很多关于天国子民应有的生命特质，并且用人所以为应该恪守的世俗习惯、坊间智慧、以及律法传统作为对比。的确是要让我们去反思的，跟随主耶稣基督并不是做门面的功夫，亦都不是追求世人和世界的肯定，而是让主耶稣基督的教导，让主耶稣为我们所成就的救恩从内到外地彻底更新改变自己。就让我们谦卑地在主面前承认我们的过犯和不足，全然依靠主的恩典，不依靠自己的功劳，亦都不会受世间的遗族和罪恶所缠累，去紧紧跟随主耶稣基督的脚踪，立志听到主耶稣的教训并且去实践，去遵行天父的旨意。就让我们一起祈祷吧。爱我们的天父，好感谢你赐下圣经提醒我们，世俗的道路是很吸引的，或许会带来成功、名望以及多人的尊重，但是跟随主的路是不容易走的，
跟从主往往被世人睇嚟系愚拙、受委屈、软弱，但却系神你对天国子民嘅要求。求神你加添我哋嘅力量，让我哋行事为人与蒙召嘅恩典相称，表里如一，乐意顺服遵行神嘅旨意。我哋祈祷系奉主耶稣基督嘅圣名祈求，阿门。